我昨天晚上去二二年的便利店找你了，你没来、啊。对不起，将兰。昨天武安文被抓，我一直在公安局，后来赶回来的时候，时我的误会已经结束了。武安文，他交代了吗？交代了，不过不是他亲手杀死的季荣。什么意思、啊？武安文以为自己失手杀死了季荣，选择了逃跑。 后来吉荣醒过来，因为头部受伤，所以没有站稳，不小心跌入泳池，才导致死亡的。终于真相大白了。可是，就算武安文受到他应有的惩罚，就算我们知道真相，我们还是没有办法救吉荣。一会儿别让吉荣看出来了。他们俩现在新婚，真高兴。今天又交了一群朋友。 对啊，但是我就是因为这个难过的呀。现在浩子跟吉荣他们那么幸福，他们根本就不知道四个月后他们会发生什么。而且今天晚上武安文也在。知道，我知道。嗯、各位，我说两句啊。 首先欢迎大家来到我家做客，我跟吉荣呢一直想找个机会好好感谢一下大家。呃，各位都是我们多年的好友，我们俩组成了新的家庭，所以把朋友圈融合一下也不见得是件坏事儿。最主要的是我跟吉荣成为了合法夫妻，找个机会好好秀个恩爱。受不了了，了！了陈佳兰。 你含情脉脉的看着我老婆干嘛呀？啊，我觉得吉荣好看。嘉良，你别理他。另外呢，在座的各位啊，都是优质的单身男性和单身女性，所以给大家创造了这个认识的机会。我的发小陈佳兰和吉荣的发小何正玉已经在一起了，所以我们为了这个好事儿，一起干一杯，来。 真希望一直这个样子。拍个照片吧。好啊，嗯，这样显你脸小。看一下，脸好大。很帅啊。怎么那么帅啊，老婆？来，再拍一张。 蛋糕出炉了，哎，哥，大哥，你这蛋糕一看就做的很好吃，我给他们拿点。哎，好，来吧，尝尝吧。我不敢吃啊。怎么不敢吃啊？都退圈了。好，着吃。怎么样？嗯，哥做的蛋糕最好。尝尝这个味道，来。我拿给他们吃。哦，好，好，好，你可以啊。嗯，慢点。来吃蛋糕，我哥做的，尝尝好不好吃？好。 哥昨天晚上找我聊了，他同意我退圈了，但是他说他不想闲着，想去盛豪的公司上班，盛豪也同意了，他们俩也算是和解了吧？对、啊、了，老婆<对>，我先过去一下。行。咱跟哥一起拍个照。好、哎。好好好。用我的手机。好好好。嗯。如果他说的是真的的话，是不是就意味着吉荣不会出事了？ 他要是出道的话，都能当影帝了。他那边已经交代了，欠了是八百多万。我借给他那两百多万，就是杯水车薪了。所以他是在演给你看，假装改邪归正，为了把你稳住，不泄露他的秘密。他要、啊、去江市上班，这点是我没有料到的。我现在担心的。 不是他要演给我看、啊，时间快到了。我们时间这么紧张的吗？唉，确实紧紧巴巴。不过好在我们今天把所有该干的事都干完了。还有一件事儿。嗯？最重要的一件事儿。我知道现在虽然不是合适的时机，但我今天一定要说。 什么事儿啊，佳兰？我以为我这几天的行为，你能够明白。我以为那晚我吻了你之后，你知道我的心意。但是你后来生气了，我才发现是我错了。我不说你怎么会知道呢？所以，佳兰，我今天要认真的告诉你、嗯。嗯 陈佳兰，我喜欢你。我吻你不是因为冲动，而是因为真的喜欢你。我还以为等不到你的告白了。呢。佳兰，说实话，女孩的心思我还琢磨不透。 但是我会努力去绝的去学的，所以佳兰，你会原谅我，并且愿意做我的女朋友吗？何正玉，我准备好的时候你不告白，我今天什么都没准备，你又搞突然袭击。我我知道，这不是最好的时机，但是我没没想到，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很少。 我就一秒钟都不想耽搁。我们跟别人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在一起的每一分每一秒更加珍贵。可是你这个告白也太草率了，就这样完了？我今天没来得及准备，不过我下次一定会找一个合适的时机。你相信我。 送给我的，是你送给我的。其实，我不喜欢那种鲜花蜡烛的大场面，总是把惊喜变成了惊吓。喜欢这种有声有息的小温暖。虽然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很短很短，但是，我每天能够收到一颗这样小小的棒棒糖，就让我觉得。 你一直在我身边。就剩一分钟了，换换那个能整闹钟的表。就剩一分钟了。说话也太浪费时间了。 女朋友，明晚见。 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你怎么能见我的频率比见何正玉的频率还高啊？我上班顺路，我突然想起来一个事儿，我想过来告诉你。干嘛呀？这么严肃？你现在我都怕你。你要是没做亏心事儿，你怕我干什么？反正，我希望你不要觉得我是在多管闲事。我说的每一句话都是为了你跟吉荣好。你瞎操心，我们好着呢。倒是你，第一次谈恋爱。 何真宇那小子要欺负你，你怎么打我？我怎么打？我说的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事儿，你别打岔。吉荣的哥哥来这里工作可以，但是不要随便把钱或者项目经他手。怎么突然说这个呀？你就听我的没错。我倒是想给他一些小的房地产项目练手，他压根不要啊。他说他不懂房地产，先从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做起。 这样啊，嗯，呃，我就是觉得他的转变太大了。你想，他之前跟吉荣过那种娇惯的生活，突然来当一个普通员工，他是不是一下不太能接受？哎，我就过来提醒一下你。你放心吧，我又不是傻子。赶紧回去上班，走，我送你出去。哎，还有啊，多谈恋爱，少操心，听见没有？哎，我知道了，大哥。我刚才说的你听到了吗？听到了。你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 夏兰是盛豪最好的朋友，他只是担心盛豪而已，没别的意思，别多想。今晚我先去找2021年的吴安文，尽量赶回来。临时出外勤，抱歉。怎么这么晚到我这儿来了？ 坐，有什么话坐下再说。安文哥，我长话短说了。嗯。我知道你欠的赌债有八百多万，对吧？<laughs> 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看了你的赌博记录，还有六百多万，打算怎么还？ 这事儿瞒不了多久，光靠你靠我是没用的，你唯一的选择就是告诉吉荣，只有他会帮你的。如果你不想说，我替你说下。不行，这个事儿绝对不能让吉荣知道。他得知道啊！现在说这事儿还有余地，再拖的话，一步错步步错，到最后可能犯了一些你自己都意想不到的大错。 能犯什么大错啊？郑月，不就是欠钱吗？我还啊，我再想办法呢。欠债还钱就好了呀，是还钱，但这是钱哪儿来呢？安文哥，这么多年，我见了那么多因为赌博，妻离子散、家破人亡，你凭什么觉得你自己是那个特例呢？ 真的知道是我错了，我很后悔，而且我一年多没有去过赌场了。我知道你是担心我，这样我会跟季总坦白的。但是你得给我点时间，我得想想怎么张嘴啊，是吧？好，我答应你，一天时间足够了。 先生，手机直播的地方就是这里了、啊。不久前刚刚发生了持刀伤人事件，目前歹徒已经被特警制服。好，谢谢啊。啊，没事啊，不用找了。啊，谢谢啊。给。啊、哦，谢谢穆老师。今天直播很镇定，节奏也非常好。明天我就跟文玉茹说一声。 我们的陈大记者可以单独挑大梁了。没有没有，穆老师，您过奖了，我还要多向您学习呢。佳兰，其实你可以直接叫我名字的，我根本就不想当你的什么老师。嗨、哎，你就是我的老师嘛，一直是老师。嗯，好了，穆老师，那我先回家了。哎、一起吃宵夜吧。啊，没事，不用了，我不吃了，走了，拜拜。嗯。 哎，佳兰，你的伞，给我吧。哦，佳兰，何正玉，我以为今天见不到你了呢。 新闻直播，我就赶过来见你一面，陪我走走吧。嗯。 这就是跟恋人散步的感觉啊！早知道这么幸福，应该早点谈恋爱。说什么呢？应该早点跟你表白。哎，我们以后一三五去你那儿，然后二四六来我这儿，啊，好吗？好啊。哎，你有没有什么特别想做的事情啊？我们得计划一下，以后每天晚上做一件。有啊，有好多呢。 我们可以跟下雨了。嗯。我明明带伞了呀。哎，你,明明哎你别找了，对面就有便利店，我去买一把。哎呀，不用了，咱们在这儿等一会儿吧，没准它待会儿就停了呢。不行，一会儿等时空融合结束了，我怕你没伞回去。哎，不是，何正月。 大家好，呃，你好，刚刚那是最后一把伞了。 你好，你好请问刚才有人来买伞吗？有好多人过来买伞，人太多了，我记不清。去哪儿了呀？不会去那儿了吧？ 不会去找我了吧？江兰，江兰，江兰，江兰。 触可及的梦，因你而生。穿过人海的汹涌，有我们、嗯、像是间花。